哎，同学你好，请帮我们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今年成大材料大四的学生张明寿。然后今年研究所考试报考了成大材料所跟清大材料所2间。那清大材料部分是考上了备取，那成大的话就是正取13。好，谢谢。那想问一下，就是当初你会选择来大硕的原因会是？就是当初考大学的时候，因为我会考上材料系，也是因为指考分数刚好到了，所以就觉得好像材料系好像这个科系还不错，所以我就选了成大材料。那可是进来之后发现，也没有太大的兴趣，所以课业的准备上就比较随便一点，没有特别认真，所以大一大二的时候成绩就不是很理想，就是随便敷衍一下这样而已。可是到大三之后，开始修了一些课之后，开始算材料这一块算有一点兴趣了，然后就开始去想未来到底是要念研究所还是怎样，就对未来有点初步的想法，所以就想说那就先去念研究所好了。那因为没办法推甄，所以只能选择考试。那时候刚好遇到大硕有在班上做宣传，所以我就报名了大硕，想说来上看看能不能就这样考上研究所。对。那你今天有可以顺利的考上那大硕，给你最大帮助会是什么呢？我觉得大硕给我最大帮助就是在于，大硕给我的在大硕上的课可以让一个从没有基础的人到有一点学识的基础，这样就是像我大一大二的时候可能基础不是这么好，那这样可能后来在准备上会比较吃力。那上过大硕的课之后，就这样帮你打了一个良好的基础，要让你之后在准备上面会比较顺利。对。好 ，OK。那因为你有来过体验我们面授课在上课，那你觉得学习的印象啊，比较感觉如何？面授的话，我觉得，老师上课的风格我很喜欢，然后，服务人员的态度也很亲切，这样，然后上课大家也都很认真，就是那个风气很好，对，都不会说会让你分心这样。OK。那因为刚刚有提到就是老师上课不错，那你对哪位老师给你印象最深刻啊？原因是为何呢？我修的课有材料热力学跟物理冶金，那这2门课的授课老师都是杨惠德老师。那杨惠德老师他上课的风格就是很扎实，但是他的扎实是他会很细心的去讲解一个观念，让你听完之后一定会了解那个观念是什么，然后再由这个简单的观念深入浅出去发挥，一直延伸到一些比较进阶的部分。所以我觉得上杨惠德老师的课让我收获蛮多的。谢谢。那可以说说看你怎么准备你的考试跟读书计划准备方法是怎么样子的？因为准备材料所的时候要准备普物、普化，然后材热跟材导，然后如果是清大的话，还要再准备一个公数。那一般来说都是把重心摆在材热跟材导。那我的习惯是，会先把一科读完。那比如说我在7月开始准备考试的时候，我就先拿材导的英文版来念。那第一遍通常会念得久一点，像我的材导英文版就花了2个月时间才念完。那这2个月又是怎么分的呢？就是把这2个月拆成一周一周的进度来划分。对，然后一周的进度画完之后，你再每天再去安排你什么几点到几点要念书，几点到几点要休息，然后甚至是一整天结束之后的休闲活动也是很重要的，因为如果没有休闲活动的话，你可能很难撑得下去。对，那刚刚讲到7月的时候是准备材导，
那我7月才导念完之后，又花了2个月的时间念材料热力学。那材料热力学，我觉得我的念法是搭配杨惠德老师的讲义，然后还有Gasco 的那个中文版，就是材热的教科书。然后我的方法是先念完杨惠德老师的讲义之后，再开始念课本。那课本的话，我是建议每一章的习题都要会做，然后一定要弄懂，因为那里面有很多观念可以帮助你理清一些细节这样。然后2个月念完材热之后也11月之后，我开始拿材导的中文版起来念。因为中文版比起英文版念起来比较顺，所以可以让你有一些地方可以念得比较清楚。那同时你也可以翻阅英文版的部分来对照一些英文单字。在这边我花了1个月的时间把材导念完，然后也12月了。12月的时候我就开始准备公数。公数的部分我是在网络上看教学影片。看完之后也差不多1月了。1月之后，离清大的考试剩1个月，这时候我才开始准备普物跟普化。对，因为普化其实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你只需要把重要的观念理清清楚，然后公式背，这样就可以考了。对，然后考完清大之后，我又再度把材导的中文版跟材热中文版再拿出来再念一遍，就在1个月时间快速翻过，然后把重点整理一下，然后接着就考成大了。对。好，那刚刚有分享了读书计划，那想问一下，就是说，可以帮我分享一下，就是考场应考的答题技巧跟这次考试的方向跟准备重点这样子。那我先讲清大好了。清大的部分，普物跟普化，他们考题看起来是只要你公式有记熟就会算，所以答题技巧的部分，这里我觉得没有什么好讲，重点就是你只要该看的有看到，普物普化应该就可以拿到不错的分数。那材导的部分比较难，因为清大的材导多选题是会倒扣的，也就是说你只要错一个选项就是全错，所以我觉得清大的材导算是相对的比较难准备。那还有清大的材热，清大的材热也是主要以观念为主，计算真正要计算的题目大概只有2、3题，所以而且那2、3题都是材热课本上面的习题，所以我觉得只要能掌握材热课本上面的习题，应该就会有不错的分数。然后观念的部分就是，其实我觉得杨惠德老师的材热讲义里面提到的观念就够了。那还有公数公数的部分的话，因为我有准备，可是没有拿太高分，所以我觉得公数的话，准备的部分还是见仁见智。如果你想要在公数拿高分的话，你可以准备一下。那接下来就是成大的部分。成大的话，普物普化，我觉得比清大的普物普化还要简单。对，就是一些简单的观念，可能也许你高中的程度可以应付。所以我在普物普化准备部分是，把一些高中以前的讲义拿出来再看一遍，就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材热的部分同样也是注重观念。成大今年考的材热考题计算比较少，但是观念琢磨比较多，所以只要你观念清楚的话，应该也是可以写得蛮好蛮快的。然后还有成大材导的部分，成大材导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以我们的材导的圣经为出题方向。那我是建议成大材导的话，一定要把那本课本看熟，然后记忆的部分能记多少就记多少。对。OK， 那以上你帮我们分享了那么多，那你可以就是讲几句勉励学弟妹的话吗？像我大1、大2的时候成绩那么不好，那
我都可以经由这几个月的努力考上研究所了。那我想各位学弟妹，如果有志想要考研究所的话，相信你们经过一段努力也是可以的。对。那我在 TKP 台湾知识库实现我的梦想，你也可以。好，谢谢。